进入 Manitoba， 公路两边都是一望无际的农田。小麦，一望无际的小麦。这是一望无际的青草，牧草喂牛的。收获了之后的黑土地，又是一望无际的黑土地。收获之后的麦田，看着一片金黄。我们的平原，美丽的原野。大家看那个地里的一捆一捆的草，那是冬天喂牛的储备粮，好玩吧？